个人在合肥去重庆老火锅，该有多快乐！厚重的牛油锅底，来去吃海鲜也有一番滋味。今天的这顿在合肥的火锅真的吃得好舒服。Hello， 这里是辣辣友，来合肥了。天气蛮好的，暖洋洋。滨湖这边找一家火锅店，可想吃它茉莉的千层肚、大刀白肉，还有南美大虾、流心的蛋炒饭、手工烧白包。烧白的包子我还没吃过呢，有点小期待的。他们好像是重庆的老火锅，手工炒料。在网上看到了有手打的糍粑，这啥呀？这米线做的，是糯米嘛？对，泰国虾米也有糯米，有一点像重庆苕皮包的料，土豆丝丝。我要点一个那个，感觉很不错。你好，我一位。看一眼，还有排骨呢，小白包。感觉你们家人好多呀，一楼都坐满了，咱到二楼去。点个餐，大刀白肉、重庆辣椒辣、辣卤牛蛙、超级麻辣牛肉、茉莉花千层肚、南美大虾、脆爽三丝、土匪锅巴。刚刚在门口看姐姐做的流心蛋炒饭、梧桐抹茶宝藏茶、烧白包、拉丝三角八。阿鸡脚我也来一份吧，传统冰箱里先少点点吃着，待会儿看情况。谢谢。看到师傅在楼下做炭炒饭，去看一下。你们帮我看着我东西哈。烧鹅，先给我上了主食，有点烫手。现在，啊，不要了。像梅干菜肉包，甜咸口，一种四个，还可以吃到猪皮呢，大块猪肉粒。刀白肉、茉莉千层肚，里面放了茉莉花的辣卤牛蛙。因为锅还没开，我就再吃个炒饭吧。流心双胞胎，应该把蛋液盖在上面，猪油会让鸡蛋和米饭格外的香。有点暗。中间的蛋是溏心的，液态流动。放了我还没有打料底。锅开了，茉莉千层肚应该是浸泡在茉莉花茶汤当中。这是啥呀？麻糍，已经包了糖、芝麻、花生，像是改良版本的红糖小糍粑，适合当饭后甜点，黏糯甜香，上面撒了一些黄豆粉、花生粉、芝麻粉混合体，外面被炸的泡丝丝像裹了蛋液似的。一入口就可以感受到厚重牛油的麻辣香。脆爽有韧性，没过瘾，续加了一份，连汤一起倒进，快准狠，捞起，吃它一个脆弹嫩。刚刚那一块子香油碟彻底变成人汤碟，先来点饭，浇上千层肚。蛋炒饭分量差不多三到四个人分食，反正今天吃不了打包哈，那确实蛮香的。
它的香比较清新淡雅，人味不重，非常厚重，有点爆辣的牛油锅底，还挺得劲的。大刀白肉片得很薄，像锋利的大刀，洁白的肌肤，入红锅洗礼，本身就是熟的肉，涮个60秒就应该可以了。三角吧，三角蛋糕是。有酒糟的那种甜香味，外面的饼皮有一点像吃发糕，芋泥香芋味的水麻薯，不齁甜，甜的比较克制，锅底有一点湿哒哒的，很薄，光可以透过肉纤维的中间缝隙透过来，前面就是纯瘦肉，分边的肥，可以分量挺大的。瘦肉的部分绵韧韧的，肥油软香，往油碟里面加一点醋，做个糖醋头也会很好吃。油光瓦亮，锅底的牛油辣香入进肉里，随着吃的片数越多，慢慢锅底的那个辣味就上头了。肥瘦搭配，吃的不累。我有个想法，包一点炒饭，肉包饭。肉包千层肚吃，收入囊中。这道叫肉包肚。冰汤1块钱一碗，有点微化，连同着这种碎冰冰，特别解腻解辣。冰汤圆躺在底部，圆的形状，方方正正的。合肥，俺来了，有茶味的。这一道是颜值取胜。今天是奔着它这两个字，饮品会偏甜一点，吃一下爆辣牛肉，裹了好多的辣椒，猪蹄儿也倒进去，非常南美大虾，还有牛蛙呢，60秒。大卤都是熟的，入红锅浸一下味儿，肉量感人，大腿子很肥美，肉质嫩的嘞。吃完大刀牛肉，刚说有点昏头，牛蛙让我清醒了。肉质像蒜瓣一样极嫩，舌尖一撕，肉就很好的剥离。一人一只，入手不亏。因为我没有煮的特别久，所以辣度刚刚好。一只吃的我意犹未尽，真不错啊。可能抹茶茶色味再略微的重一点，来中和它的甜会更好。个头也还可以，可以有人给我包就好了。比较喜欢这种爆辣厚重的牛油锅底，来去煮海鲜的东西别有一番滋味，有点烫手，得晾一会儿。麻辣牛油，经过红锅洗礼，把辣椒也给洗掉了，肉质柔嫩，重点香。刚刚只是看到上面满满辣椒的麻辣牛肉，还有一点小小担忧，会认为它很咸。结果这味道把控还不错，把我的饭再刨一刨，牛肉盖饭。我喜欢让红糖冰汤圆那个碎冰稍微化一化，直接像喝红糖水似的。它也是有必要点一下的，煮红锅会擦出不一样的火花。牛蛙和大虾，这是我的心头好。今天的这顿在合肥的火锅真的吃得好舒服哟，心情特别好，穿个虾串儿。怎么吃香，莫名的爽感。肥肠和猪蹄儿，猪蹄也很趴呢，带了一点肠油啊、里边还有鹌鹑蛋，可能是卤肥肠和猪蹄里边的吧。最后来个三丝，好像是萝卜、胡萝卜和土豆，1分钟就好。
我妈好怕糯，一入嘴就会化开。这一碗饭分量太大了，好不容易吃了个二分之一猪脚，腊卤都炖得很趴烂，真正的入口吸溜趴。今天遗憾没有吃到他们家套饭辣鸡脚。他们的土匪锅巴是用生糯米做成的锅巴，大家尝尝味道怎么样？土豆丝混着胡萝卜丝、萝卜丝，像吃咸菜似的，稍微烫烫就好了，是它脆口的感觉，很吸味，切的比较细。尝下现做的土匪锅巴怎么样？我的锅巴包了一些土豆丝，还热着呢，焦焦脆脆啊，咸辣，豇豆、小米椒、萝卜丝、土豆丝、脆花生，像放苕皮里边的料。土豆丝炒的有点甜咸口了，锅巴很干脆。好啦，那今天的午饭就吃到这里，喜欢的话别忘了点赞、评论、收藏。我妈妈打开合肥第一顿，火锅整起来就剩的一点点打包。